陈显星艺品直播购物粉丝团。梵谷笔下的名画星夜，丝绸华丽又迷人，独特个性的世界，走深他的世界，令人陶醉迷恋。彼得石又称暴风雨宝石、虎琴石，全球只有中国河南、纳米比亚少量地方出产此类矿石。由于生长环境以及所含微量元素的不同，形成了一系列五颜六色的矿体，无与伦比的蓝色，如火一样的金黄色交织一起，其实如其名，如逛暴风雨画面。质地细腻坚韧，具有微细纤维状结构，雕刻不易。从垂直纤维方向磨成弧面状界面，在弧面上就会出现一个平行移动的眼睛。我们一般蓝是阴晴，黄是虎琴，也因为这样，彼得石能发挥如王者的力量，激发勇气，带来信心，使人勇敢的宝石。就像这样，至高无上啊！如果有想入手彼得石或收藏的朋友，欢迎私讯我们粉丝页。OK， 那最后就是，如果你喜欢这部影片，不要忘记帮我点个喜欢，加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把这部影片分享给你爱水晶的朋友。拜拜。